一部90年代的科幻片，由于画面过于骇人，成为很多人的童年阴影，甚至需要删减30分钟才可以呈现。精致的画面结合对科学的幻想，使它成为了一部难以超越的经典。在2035年月球基地的建成，从此人类的太空科技开始快速发展，逐渐放眼整个太阳系。经过20年的不断努力，建造了一艘名为领域号的太空飞船，前往太阳系边缘探查。结果当飞船经过海王星时，却毫无征兆地离奇消失。人类花费数年时间寻找，依然音讯全无。就当大家逐渐将这件事淡忘时，近地空间站突然收到领域的信号，里面夹杂着凄惨的求救声。为了解开飞船消失7年的谜团，人类再次驾驶侠侣号前往海王星探查。此次任务包含了各个领域的工程师，其中维尔更是引擎方面的佼佼者，不止研制出先进的曲率引擎，同时已经将它应用在领域号上。经过56天的飞行，飞船来到了海王星附近。然而就在调整方向时，前方突然出现强烈气流，整个飞船不受控制地被吸了进去，眼看就要与领域号撞击。幸运的是，很快便穿出了云层，立刻打开反推装置避开撞击。初次见面便给众人留下深刻的见面礼，可知接下来他们只会更加凶险。待到众人缓过神来，驾驶飞船对领域号进行逐层探测，结果发现内部不止含有辐射，同时气温极低，根本不可能有人存活。但令人惊奇的是，生物检测却发现舱内含有大量生命活动。艾丽尝试与对方联系，却没有得到任何回应，如今只能派人前去一探究竟。接着便放出连狼与领域号进行对接，舰长带着2名工程师穿戴好装备，通过连狼接近了领域号飞船，成功打开了尘封7年的舱门。结果里面正如探测的一样，半空漂浮着大量的冰晶。经过商议，3人决定分头行动。此时的医生来到驾驶舱，荒废的舱内到处充满着诡异。就当他奋力取出飞行日志时，一具曾经船员的遗骸漂浮在众人面前，仿佛生前遭受了动物的袭击。正当大家感到好奇时，舰长这边的脚下却发现许多炸弹。设计师维尔只好解释，当飞船遇到紧急情况时，可以把炸弹引爆，将舱体一分为2，船员可以驾驶一段舱体逃生，这也是新领域号设计的精妙之处。与此同时，麦克打开了动力舱的大门，映入眼帘的是一个旋转的通道，运行的呼啸声仿佛自己置身在地心深处，冰冷的恐惧感充斥着整个身体。直到通道的尽头，一颗旋转的推进器出现在他的面前，眼前旋转的球体正是人类建造的引力推进器。令人奇怪的是，当麦克出现，整个推进器突然停止转动，接着表面的圆盘开始向下塌陷，向外发出耀眼的白光。同时侠侣号飞船也失去了信号，根本无法与麦克取得联系。待到强光退去，引力推动器却变成了漆黑的镜子。胆大的麦克突然伸手触碰，泛起的涟漪瞬间将它吸了进去，直到连接的缆绳释放数百米。这时黑洞内释放出一股强大的冲击波，很快从动力舱蔓延至整个飞船。但令人惊奇的是，领域号的动力舱完好无损，赶来救援的船员奋力地将麦克拉了回来，而舱外与之连接的侠侣号却受损严重，舱外直接裂开数米长的口子，眼看氧气快速流失，根本来不及维修，众人只好向领域号转移。待到一切平静后，被救出来的麦克早已昏迷不醒，没人知道他在里面经历了什么。可眼前大家还要面临新的问题，领域号的氧气只能维持17个小时，当下需要即刻对侠侣号进行修理，否则大家都要留在这。结果就当大家分头行动时，诡异的事情接二连三的发生。先是检查动力舱的舰长突然看到已经死去的队友，同时博士在修理动力模块的时候遇到了已亡故的妻子。虽然大家看到的景象各有不同，但都有一个共同点，那便是深藏在心底不愿提及的回忆。对此，博士认为舱内的2氧化碳过高，这是大家所产生的幻觉。可所有人对此并不认可，那些景象都是真真切切，认为所有诡异的事都是引力推动器导致。面对重重压力，博士只好坦言，飞船的核心装置是通过改变圆环的排列，可以形成跳跃空间的黑洞。通过黑洞扭曲的时空，飞船可以瞬间到达数十万光年外的地方，所以它只提供动力，根本不会让大家产生幻觉。可舰长对于博士的解释非常不满，认为他只是在推脱自己的责任。同时艾丽有了新的发现，探测到飞船上的生命体越来越活跃，这应该与大家出现的幻觉有关，猜测飞船已经有了生命，人类的到来触发了它的防御机制。正当2人对此争论不下时，离奇的事件再次发生，海王星的上空停靠着一艘人类飞船，里面诡异的事情却接连发生。船员探查黑镜遭遇意外，导致失去意识，躺在那里一动不动，结果下一秒便消失不见。接着紧闭的舱门传来撞击声，吓得所有人乱作一团，只有博士却异常的淡定，甚至受到了某种召唤般起身想要打开舱门。好在艾丽上前及时制止，
结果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气密舱突然传来警报声，众人急忙前去查看，发现居然是一直昏迷的麦克，没有穿戴任何防护，却把自己反锁在舱内。舱外的舰长知道后火速救援，结果麦克就像被神秘物质操控一般，选择启动了舱门，瞬间增加的压力让他痛苦万分。好在飘出舱门的一刹那，赶回的舰长一把将他拖回了舱内，虽然成功的将他救回，可眼前还无法医治，只能将他放入休眠舱等待返回地球。接二连三的事件闹得大家人心惶惶。这时舱外传来好消息，侠侣号飞船已经修理完成，舰长也不顾博士反对，下令让大家立刻返回侠侣号。此时需要将动力舱的二氧化碳吸收器回收。结果没走几步的医生再度进入幻想，看到自己的儿子在引擎处一闪而过，明知道这是一个幻觉，可作为母亲的她还是追了过去。结果一脚踩空，不慎从高处坠下。赶来的博士发现早已死去的医生，同时也进入了幻觉之中，眼睁睁地看着妻子自缢身亡，这也是他心中多年无法扫去的阴霾。痛苦的他甚至挖去了双眼，随后就像没有了灵魂一般，在侠侣号上安装了炸弹。待到发现时，早已为时已晚。随着一声巨响，返回地球的希望也跟着一同破碎。舱外检修的哈德同时也被气流甩进了太空。眼看队友接二连三的遇害，舰长决定不再坐以待毙，拿起武器准备找到博士硬刚，扶起被炸晕的艾丽刚要离开，结果博士突然出现在驾驶舱，虽然眼睛没有了，但丝毫不影响他的视力。此时的博士坦白了领域号消失7年的秘密，原来当初领域号进入了引擎制造的黑洞，结果在空间跳跃时意外打破了多重宇宙间的平衡，带着船员进入到另一个宇宙中，这里连接着通往黑暗的世界大门，同时赋予他们发现梦魇的能力，让所有船员相互残杀。这也导致了30分钟的画面被删减。被赋予生命的领域号再度返回，打算带着大家一同前往那个世界。这时被炸到外太空的哈德成功自救，回到飞船附近打算阻止，听到动静的博士毫不犹豫地开枪射击，结果一下击穿了飞船的舷窗，瞬间的施压直接将博士吸了出去。而舰长凭借坚强的意志，带着艾丽成功躲过一劫。随着舱门被关闭，舰长想到了飞船的设计结构，只要炸掉飞船之间的连廊，便可以驾驶船头逃走，让哈德与艾丽向地球发送求救信号，自己前去连廊把所有设备启动。就当一切准备就绪时，飞船再度幻化出昔日队友，释放一团火焰将舰长逼进动力舱，自知逃生无望，舰长只能按下了引爆装置。巨大的爆炸瞬间将领域号一分为二，此时通往黑暗世界的通道已经打开，剩下的船尾也被吸进了漩涡中。直到72天后，救援队登上了断掉半截的领域号，可当获救的艾丽转过头，却再次看到博士的那张脸，吓得艾丽几乎崩溃。结果一切只是她的幻觉，可谁又知道这是不是一次新的梦魇？